我们下面呢要用一个恒等式，这个恒等式呢，我们先用上，然后的话呢，等到后面的话呢，我们给个证明，好吧？等把这个整个这个投影定理的证明结束了以后，我们再单独给这个恒等式一个证明，好吧？那么的话呢，这个恒等式呢，大家是看203式，就是写成什么呢？就是 1m。那么的话呢，现在的话呢是什么呢？就是 Jm。然后的话呢，写成是什么呢？就是 J， 然后大 M 加小 m。那我们说了，你可以写成呢就是负1m。然后的话呢，我们把它写成的话呢就是1，然后是负 m。然后的话呢，我们写成呢就是 J， 然后的话呢是大 M 加上小 m。然后的话呢是 Jm。我们把它们两个颠倒位置。好吧，就是后面这两个颠倒位置以后，前头变成负 m， 这是这个关系式。那么的话呢，我们下面给它一个证明，实际上就是底下这个辅路我们就给了证明了，好吧？就是我们暂时先用它，用它的话呢，那么现在我要做的事情呢，就是用这个东西呢来改写最后一个表达式，改写它。改写它的话呢，那我们就看到呀，这个时候的话呢，我们把这个后头这表达式呢，按照刚才这个底下写的，我就改成是负的 m。然后的话呢，这个地方的话呢，我改写成什么呢？就是大 M 加小 m， 然后的话呢是 J， 然后的话呢是 m， 前头呢我要给一个负1m， 好吧，再乘一个负1m， 就是我把这利用刚才我写的表达式，我把底下这个最后这个表达式呢，现在改成这个样子，这个 CG 系数，好吗？那么这个 CG 系数的话呢，我们就看到这两个负1m的话呢。你两个相乘，现在的话呢，我们注意到小 m 的话呢是正整数，因为 m 的取值要么是负1，要么是0，要么是正1，对不对？所以现在呢，这个就没有了。没有了以后的话呢，我把它改写一下呢，就改写成什么呢？改写成这样的形式，我们就给它改写成啊，就是我们就来看，我们现在的话呢，把这个什么的 J 呀都提出来。现在我有 J1 撇，然后 J1 撇加1。同理，这个地方我有后头这个东西，我也提出来。现在是什么呢？是 J， 然后的话呢是 J 加1，然后的话呢这个东西我也提出来。现在的话呢是1除以根号，然后的话呢是2倍的 J1 撇加1，然后的话呢这个1谬的话呢我也暂时里头跟小 m 无关，对不对？所以我也可以提出来，我就写成是什么呢？就是1谬，然后的话呢是 J1 撇，然后的话呢是 m1 撇，然后减谬。然后的话呢是 J1 撇，然后的话呢是 m1 撇，这个跟这个什么无关的，通通都提出来，包括呢这个约化矩阵，好吧？包括这个约化矩阵的话呢，那我现在提出来的话呢就是 J1 撇，然后的话呢是 t， 然后的话呢是 j， 好吧？就是我把这个东西，凡是跟小 m 求和无关，全都提出来，剩下的话呢就是跟小 m 求和有关的了。小 m 求和有关的话呢，就是这个地方的话呢是小 m， 然后的话呢仅仅包含两个 CG 系数。一个 CG 系数呢是上头这个，好吧？还一个 CG 系数呢是底下这个，这两个 CG 系数。那我现在的话呢，第一个 CG 系数的话呢就是1，然后的话呢是负 m， 然后的话呢是 J， 然后是大 M 加小 m， 然后的话呢是 J1 撇，然后的话呢底下的话呢应该是什么呢？是 m1 撇减谬，好吧？这我写的有点往后稍微错一下吧。往这边稍微往这边来一点吧，我写成什么呢？就是1谬，然后的话呢1，然后负 m， 然后的话呢是 J， 然后呢是大 M 加小 m， 然后的话呢是 J1 撇，然后的话呢是 m1 撇，然后的话呢是减谬，好吧？这是第一个。第二个呢是底下这个，底下这个的话呢，我有什么呢？就是1，然后是负 m。然后的话呢是 J， 然后的话呢是 M 加小 m， 那么完了以后的话呢是什么呢？是 J， 然后的话呢后面的话呢是大 M， 好吧？就是我们就求得这个，好吧？就是这个就是把里的求和，凡是跟那个小 m 无关的全都提出去了，全都提出去了。好，那我们就不要忘了，我们的 CG 系数呢是正交归一的，那你就看到前的这个两个的话呢是所谓行指标。后头的是列指标，那么这两列的话呢，应该是彼此正交的。这样一来啊，这个东西求完了以后的话呢，就等于说给我两个克罗内克记号。我用黄粉笔吧。那我们就说了，里头这个东西呢，实际上是两个克罗内克记号。我们要求什么呢？我们要求 J1 撇等于 J， 好吧？然后后头我们要求后头这个东西相等。
后头这个东西相等的话呢，我们就要求什么呢？就是 m 一撇减缪，然后的话呢，我们要求等于 m， 好吧？这是利用随机系数的正交归一性。好，那么有了这个以后啊，我们下面就可以把它结束了。结束了以后的话呢，那么现在的话呢，我们在这里的话呢，最后的一个最后一步，我们把它就写成什么呢？写成如下的形式。我看看啊，我把这个先括起来吧，一会儿因为我要正的这个，好吧？我先把这个东西括起来。这个东西是我要正的。好，那我就往下写的话呢，那我现在看到，你现在既然有克罗内可记号嘛，你既然要求 J 一撇等于 J， 那么现在来我这里的话呢，就无所谓这个什么了，就 J 一撇跟 J 呢我就不分了。所以现在的话呢，我就写成是 J 乘 J 加1，因为你这开根号两个就去了，好吧？然后底下的话呢，我再除一个什么呢？再除一个2J 加1开根号，好吧？就 J 一撇跟 J 是要相等的。好吧，好，后面的话呢，再接着往下写的话呢，现在就写成是1缪，然后的话呢是 J 一撇，然后的话呢是 M 一撇，然后减缪，然后的话呢再是什么呢？就是 J， 这个 J 一撇呢，我通通都写成 J 吧，好吧 ？J 一撇的话呢，那么现在因为 J 一撇要求等于 J 嘛，所以现在呢通通都写成是后面的话呢 M 一撇，这个我 M 一撇照抄，好吧？那么的话呢，再往后的话呢是什么呢？是 T_J， 然后的话呢是 T， 然后的话呢是 J， 好吧？因为 J 一撇等于 J 嘛，最后后头两个克罗内可记号呢我照抄，现在是 J 一撇 J， 然后的话呢是德尔塔，然后是 M 一撇减缪，要求等于 M， 要求等于 M。好，那么这样一来呢，我现在就可以把里头的 M 一撇减缪都用 M 来代替了。好吗？那么的话呢，我们就看到这个时候的话呢，而 M 一撇呢，这个我们就再多写一步，我们就写成什么呢？就是 J， 然后乘上 J 加1，然后的话呢是根号，然后是 2J 加1，现在的话呢是1缪，然后的话呢是 J， 然后这个地方的话呢，我就直截了当就写成是 M 了。而后头这个 M 一撇呢，我写成是什么呢？我写成是 M 加缪。好吧，写成是 M 加缪，然后后头呢再是 J， 然后再是 T， 再是 J， 然后这两个克罗内可记号现在由于没有求号，这个消掉它们，所以要拖着，好吧？那么现在的话呢，就是 M 一撇，然后减缪，然后再是 M， 这个东西呢要拖着它们，好吧？要拖着。这个的话呢，大家是看就是240，就这么来的。最后呢，我们说了，我们再一次利用维格纳尔卡的定理，我们把这个 T 再改写一下，就是把这一部分从这儿到这儿，从这儿我画出来这部分啊，从这儿到这儿，这个的话呢，我利用维格纳尔卡的定理，我把它反写，反写完了以后的话呢，我们往哪写呢？我们看看啊，我们往这边写吧，往这边来。那我们现在的话呢，我们就把它就写作什么呢？我们现在的话呢，就把它写作呀，往这边来啊，往这边来的话呢，我们最后的话呢，就把它就现在就往下来写作的话呢，就是 J， 然后的话呢是 J 加1，然后的话呢后面的话呢是什么呢？是我把刚才我画黄框那部分，是吧？你利用我们就说了，把这个写成按照维格纳尔卡的定理呢，我们把它就写成什么呢？就是 M 一撇，然后的话呢是 T1缪。然后的底下的话呢，是这个地方的话呢是什么呢？是 JM， 然后呢最后我再乘上什么呢？就是德尔塔，然后的话呢我要求 J 一撇等于 J， 我要求德尔塔，然后要求 M 一撇，然后的话呢等于 M 加缪，因为我们刚才不是说嘛是 M 一撇减缪，我们要求等于 M 嘛，把缪一项就得到就是 M 一撇必须等于 M 加缪，好吧？现在的话呢，就是这个黄框里的东西就可以写成这个矩阵元。你反着用这个维格纳尔卡的定理，清楚了吧？就这么来的。这么来的话呢，但是大家不要忘了，我是从哪里开始的话呢，我们是从这个地方开始的。这千万别忘了，我们是从什么地方开始的？我们是从什么呢？我们是从 JM 一撇，然后的话呢是 J 缪，然后的话呢是 J， 然后和 T 的内积。然后的话呢是 JM， 我们是从这儿开始的，好吧？从这儿开始的。那么现在呢，你把它除掉，
你把这个除掉的话呢，我们就最后就得到的什么呢？得到的是35页的196式，这个就是我们要证的投影定理，好吗？投影定理的话呢，就告诉我们什么呢？就是 J， 然后的话呢是 M 一撇，然后的话呢是 J mu， 然后的话呢是 J， 然后是 T， 然后的话呢是 J， 然后是 M。我们的话呢要除以什么呢？除以当然这地方可以打成一撇啊，就是写成 J， 然后 J 加1。现在呢可以写成什么呢？就是要求就是德尔塔 J 一撇，然后的话呢，把这个 J 一撇擦了，我这上头没有 J 一撇 J， 好吧？然后的话呢是德尔塔，然后是 M 一撇，然后是 M 加缪，然后底下的话呢是什么呢？是 J 一撇，然后是 M 一撇，然后是 T 1缪，然后的话呢是 JM。这个的话呢就是这个196式。我们俗称的话呢，通常一般的文献里就称之为叫做投影定理，好吧？称之为叫投影定理，就是我们这个因为我们算词句的时候我们要用，所以我们正好顺便就把它证了。证了的话呢，投影定理的话呢，仅仅对 J 等于1的是可以证的，好吧？就是一般的别的 J， 像 J 等于3/2，J 等于2，我还不知道有证明。就是对于 J 等于1的情况，我们可以推得这个结果，那么接下来的话呢，我还剩下一点点事情没有做，就是的话呢，我们把我刚才画方块这个表达式给大家来证一下，把这个表达式呢证一下，好吧？证一下的话呢，我们就说了，就是看37页，我们写的是辅录。辅录的话呢，实际上可以这样证，证明的办法的话呢是这个样子。根据这个维格纳凯特定理啊，我们现在有什么呢？我们有这样的等式，我们仍然是利用维格纳凯特定理来证它。证它的话呢，我们就看到呀，现在的话呢，我们就看到，这个时候我们有什么呢？就是我们有 JM， 现在的话呢是什么呢？就是一撇了。然后的话呢，我写成是 J1， 然后是负 M， 好吧？然后呢，这面的话呢是 JM。那我们说了，这个东西按照维格纳凯特定理呢是1除以根号，然后的话呢是2J 加1，然后的话呢是1，然后的话呢是负 M， 然后的话呢是什么呢？是 JM， 然后再封口，封口的话呢是 JM 一撇 ，JM 一撇，最后的话呢当然是约化矩阵，现在的话呢是 J， 然后的话呢是什么呢？是 J， 然后的话呢是 J。好吧，是约化矩阵的话呢，就是这个维格纳凯特定理，好吗？那么接下来的话呢，我们让大家不是说了吗？要做一下练习5。练习5的话呢，我们就说了，这个东西呢，你可以写成什么呢？写成是根号，然后是 J， 然后是 J 加1，然后的话呢是2J 加1，就是这次作业我们要留的就是练习2里头有这么一道题，让大家自己来证一下。好吗？那么的话呢，我们现在就看到啊，这个由于的话呢，前面这个右面呢，这3个因子都是实数，为什么呢？这个2J 加1开根号就不必说了，是实数。那么这个的话呢，显然是实数，而 CG 系数呢，我们一再强调 CG 系数呢都是可以取成10的，所以都是实数。既然都是实数嘛，导致的结论的话呢，就是这面的话呢一定是实数。好吧，就是这面是实数。实数的话呢，我们就表示意思的话呢，就是如果你要把这个数取辅共额，就等于它自身。这样一来的话呢，我们就有什么呢？我们就有就是 J， 然后 M 一撇，然后的话呢是 J1， 然后是负 M。那么现在的话呢，这个地方是 M， 那么的话呢，如果你取辅共额，就等于它自身，就等于什么呢？就是 J， 然后的话呢是 M 一撇。然后的话呢是 J1， 然后是负 M， 然后的话呢是 JM， 而这个东西呢，我们说了就是等于上头这个，好吗？所以这第一步我们先这样来做，来定下来。那么第二步的话呢，我们现在怎么办呢？我们现在就利用这个辅共额的定义。辅共额的话呢，就等于什么呢？因为我们知道这是表示内积，就等于把这2个态呢先颠倒一个个儿，然后这个里头得取共额，所以现在呢我是等于什么呢？就是 JM。然后呢，里头的话呢是 J1， 然后是负 M， 然后我取辅共额，取辅共额的话呢，然后这面的话呢是 JM 一撇，就颠倒一个个儿，好吗？这个的话呢就是利用取这个矩阵元取辅共额，就等于说什么呢？初态跟末态调一个个儿，然后里头的算符呢我取辅共额，取共额，就是这么一个关系，好吧？清楚吗？
好，那么的话呢，接下来我们利用什么事情呢？我们利用这样一件事情，就是这个 J 负 M 呀 ，J 负 M， 如果你要是取 dagger 的话，就等于什么呢？等于负1M， 然后的话呢是 JM， 就是有这么一个关系。为什么呢？你可以自己来验证一下。大家要记得，这个我在这儿写吧。我们知道呢 J1， 那么现在呢是等于负的1除根号2，然后 J 正，对不对 ？J 正。但是的话呢，如果你要是把 J1， 你要是取了 dagger， 那我们就知道是等于什么呢？就是1除以根号2，然后 J 正，然后我取 dagger。J 正取 dagger 就是 J 负，下降算符了。所以我们就写成什么呢？写成呢就是负的1除根号2，然后呢这个地方的话呢就变成是 J 下降算符。但是下降算符呢，我们知道的话呢，你要是你把这负号提出来，所以的话呢就写成是什么呢？就是 J 负1了。好吧，所以就我得验证一下这个关系，所以这个关系呢是就这3种情况，你验证一下就完了，好吧？所以这样一来的话呢，我们这个表达式呢就写成什么呢？就写成了就是 JM， 然后的话呢，这个里头呢现在就写成是负1M， 然后呢底下的话呢我写成是 JM， 然后的话呢再是什么呢？就是 JM 一撇，好吧 ？JM 一撇，清楚吗？然后的话呢，我对它再用这个 CG 这个维根纳阿卡特定理往上写，对它用的话呢，那我们现在就有什么呢？现在负1M 提出来，然后里头的话呢，我现在是什么呢？现在这个是上头是1啊，所以现在这个地方是1M， 所以现在这个地方的话呢是1，然后是 M， 然后的话呢是 JM 一撇，然后的话呢再是 JM， 好吧？然后的话呢是里头这个 CG 系数是等于 J， 然后绝对值 J， 然后的话呢是这个约化矩阵，然后的话呢，对不对？哦，我还忘了是不是除一个根号 J 加1，对不对？然后呢再除一个2J 加1就完了，对不对？我们就对这个东西用维根纳阿卡特系数。那么现在上下两个要相等，要相等的话呢，那我们现在就看到的这个里头呢 2J 加1跟2J 加1约了，好吗？那么完了以后的话呢，约化矩阵约了，好吧？约化矩阵约了，剩下的要相等，剩下的要相等呢，你大家比较一下，就是我那个方框里的结果，好吧？这方框的结果就是这么来的，就是我们就注意到呢，这个矩阵元实际上是个实数，所以你把这个矩阵元呢取了辅公额，两个应该相等，然后你对两边分别用维根纳阿卡特定理，就得到我想得到的这个结果 ，CG 系数的关系。好吗？这件事儿的话呢，就是大家是看的话呢，整个的推导呢，在38页的208式里头，包含在里头，我们就不多说了。好，那么接着的话呢，我们就要来讨论我们的这个词句问题了。但是在这之前呢，这个为了能够有效的，我们就说了，我们的主要工具呢是投影定理。但是为了有效的利用这个投影定理呢，我们还需要再做一步，我们要证一个叫做因式分解公式，然后我们用因式分解公式来计算这个。所以这个我还暂时还得再留一下，留一下的话呢，因式分解公式呢是209式，我们还得暂时呢在这多做一点事儿，多做一点事儿。那我们来看呢，这个因式分解公式，因式分解公式是怎么回事？就是209式，209式的话呢是把我们刚才呀这个投影公式上头的分子，我们把它分解成2部分。分解成2部分呢，分解成什么呢？就209式。现在呢，我们有就是 JM 一撇，现在 J mu， 然后的话呢是什么呢？是 J， 然后跟 T 的内积，然后的话呢是 JM。我们现在可以把它写成那2个因子，写成一个的话呢就是 J， 然后是 M 一撇，然后的话呢是 J mu， 然后的话呢是 J， 然后的话呢是 M。然后的话呢是什么呢？是这个内积的约化矩阵，我们就写成是 J， 然后的话呢是约化矩阵，然后的话呢是 J 和 T 的内积，然后的话呢是 J， 然后的话呢我底下呢除一个，在底下在这儿吧，在这儿除一个什么呢？就是根号 2J 加1，最后呢乘上一个克罗内克记号。克罗内克记号的话呢，我们在这儿乘吧。写成就是德尔塔，我们要求呢就是 M 一撇等于 M 加缪，好吧，就是在这儿加上一个克罗内克记号，
这是我们209式，大家是看209式，我们就证明一下它。证明一下它呢，其实并不难证。现在的话呢，我们就是仍然跟刚才一样，从这个地方呢就是 M 一撇，现在呢 J mu， 然后的话呢是 J， 然后是 T 的内积，然后是 JM。我们下面呢要加因式分解，这加一个这个单位分解，但是跟刚才啊这个证明投影定理的时候，我们是加了俩，在这儿的话呢，我们只加一个，好吧，只加一个，跟刚才的不一样。那么完了以后的话呢，那我们现在的话呢，就等于什么呢？这个大家现在都会了，我们就写成什么呢？就 J 一撇，我看是用 J 一撇还是 J 两撇啊 ？J 一撇，因为现在里的这两个里的都一样，都是 J， 所以我用 J 一撇，然后的话呢，我用什么呢？就是 M 两撇。之所以用 M 两撇呢，是由于这里有一个 M 一撇，免得混淆，所以我用了 M 两撇。那么现在呢，里头呢，现在就成了什么呢？就成了 J， 然后的话呢是 M 一撇，然后的话呢是 J mu。然后的话呢是什么呢？是 J 一撇，然后 M 两撇，然后的话呢再往后面的话呢是 J， 然后的话呢一撇 M 两撇，好吧？这个是我插入了这个单位分解了嘛？那么完了以后的话呢，再是什么呢？就是 J 与 T 的内积，然后的话呢是 J， 然后是 M， 好吧？我们写成这个样子，写成这个样子以后的话呢，那么然后啊，这个我们看一看啊。这个完了以后呢，我们就说了，我们仍然利用我们刚才这个性质。我们知道的话呢 ，J 不改变 J 一撇，不改变两边的 J， 所以这个东西的话呢，我可以写成什么呢？就是 J 一撇，然后的话呢是 M 两撇，好吧？那利用刚才我们这个推导过程里的，我们已经知道这个地方我要加一个克罗内克记号，我要求 J 等于 J 一撇，对不对？同时的话呢，我还知道的话呢，就是 M 一撇跟 M 两撇是有关系的。M 一撇的话呢，是要求等于什么呢？等于 M 两撇加缪，对不对？这是也是我们刚才我们说磁量子数要满足这个关系，对吧？好，那么完了以后呢，这个东西照抄。现在的话是 J， 然后是 M 一撇，然后是 J 缪，然后的话呢是 J 一撇，然后 M 两撇。这个呢是对第一项的处理，对第一个因子的处理，清楚吗？接下来我们对第二个因子呢，我们用维根纳埃凯特定理，对它用维根纳埃凯特定理的话呢，我们就看的话呢，这个是讲义210的第二行。那么现在的话呢，我们就写成什么呢？我们就乘上1除以根号，然后的话呢是2J 一撇加1，那么然后里头的话呢，我们要读的话呢，要读它，但是我们知道内积是一个什么呢？零质的算符。对不对？就 J 是等于0的，所以这个地方的话呢，我要填的话，要填它是要填00，然后呢，我填 JM， 然后呢，最后这边分口现在是 J 一撇，然后的话呢是 M 两撇，CG 系数是这个样子的，好吧？清楚吗？好，再往后的话呢，是应该它的约化矩阵，我们就写作是什么呢？就是 J 一撇。然后的话呢是 J， 然后是跟 T 的内积，然后的话呢现在是它的约化矩阵，好吗？大家是要看这个什么呢？这个好，那么呢我们就看这是210式的这个第一个等号后的结果，好吧？那下面呢对这个 CG 系数我得说两句。CG 系数呢是表示什么呢？这个意思啊是表示你有一个粒子是 JM。总角动量是 J， 分量是 M， 还有一个粒子呢没有角动量。那你说这两个角动量耦合在一起，结果是什么？就完全由第一个粒子的角动量来决定了，因为对不对？说错了，第二个粒子的角动量，第一个粒子根本没有角动量嘛，耦合不耦合无所谓了。这样一来，这个结果呢就要求什么呢？要求 J 等于 J 一撇，要求 M 等于 M 两撇，因为第一个粒子没有角动量，它不起作用。好吧，所以这样一来呢，这第一个这个什么呢 ？CG 系数呢就画成这个样子了。我们现在呢就写作什么呢？哦，这个现在没用了，这个已经没有用了。这是刚才推投影定理时候写的。好，那么现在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写第二个等式后面的结果了。第二个等式后面的结果的话呢，我们来看的话呢，这个210式。那么后面的结果的话呢，我们就可以写成什么呢？仍然是照抄。
现在我对 J 一撇求和，我对 M 两撇求和，然后这两个 CG 系数呢，这个克罗内克记号呢我照抄，然后的话呢是 M 一撇，然后的话呢是 M 两撇加缪，然后的话呢是什么呢？是 J， 然后是 M 一撇，然后的话呢是 J 缪，然后的话呢是 J 一撇，然后 M 两撇，然后里头这个 CG 系数啊，这个我是照抄，现在是2J 一撇加1。然后呢，这个地方给出我来的是另外一个 CG 系数。CG 系数的话呢，就因为 J 等于 J 一撇已经有了在这儿，好吧，所以我不写它了。那么我唯一需要写的话呢，就是 M 需要等于 M 两撇，好吧，需要等于 M 两撇，多出这么一个来。后面的话呢，我仍然照抄，现在是 J 一撇，然后的话呢是 J， 然后的话呢是跟 T 的内积，然后的话呢是它的约化矩阵。好吧，这个的话呢，就是210的这个倒数第二行。倒数第二行的话呢，那我现在的话呢，有一个克罗内克记号就可以去掉一个求和号。那么现在对 M 两撇求和呢，我也可以把它去了，好吧？所以现在呢，我就只剩下一个克罗内克记号了，就是 M 一撇。现在呢是等于什么呢？等于 M 加缪。然后的话呢，后面的话呢，这个地方我写成什么呢？写成是 J。然后的话呢是 M 一撇，然后的话呢是 J 缪，然后的话呢这个地方我写成什么呢？就是 J 一撇，然后的话呢我写成是等于 M， 好吧？因为 M 一撇等于 M 两撇嘛。最后的话呢再剩下就是1除以根号，然后的话呢是 2J 加1，这面的话呢剩下的是 J， 然后的话呢是 J， 然后是 T， 然后的话呢是 J 的约化矩阵。好吗？那我从什么地方出发的呢？我从这个地方出发的，最后推得的是底下这个，好吗？最后推得的是底下这个的话呢，那我们就看到这个东西的话呢，不多不少就是我们的209式，清楚吧？这个公式呢，称之为叫因式分解公式。现在如果我把投影定理跟因式分解公式呢合并在一起用。那么我们现在的话呢，如果我回到这儿来，我现在把这个口打开。如果我合在一起用，那么呢，现在呢，我就把上头这个分子，现在如果我把209式带进来，现在上头这个因子呢，就成了什么呢？底下是 J 加1，好吧？我现在就多写一步，把209式写进来。写进来的话呢，就写成是什么呢？写成是 J， 然后 M 一撇，然后的话呢，我写成是 J 缪，然后的话呢，现在是 J， 然后的话呢是 M， 然后的话呢，再往后的话呢是我们写作的话呢就是1，然后是约化矩阵。约化矩阵的话呢，现在是这个我看看啊，我约化矩阵应该写成是 J。然后的话呢是 J， 然后是 T， 然后的话呢是 J， 然后的话呢再是1除以根号 2J 加1，然后呢最后还有一个呢就是 M， 然后的话呢是 M 这 M 一撇 M 加缪，好吗？就是写成这个样子。写成这个样子呢，大家是看的话呢，这个公式呢就是211式，把这两个合在一起就是211式。好吗？我下面要用的就是211式，我来想算一下什么呢？算一下词句问题。词句问题的话呢，那我们现在回到这儿来啊。刚才同学说，是不是那同学说这地方没有 h 棒？是不是？我底下这个得把 h 棒去掉的，对吧？就是我最后的表达式呢，我们就来看缪 z 啊。缪 z 的话呢，我们就来看缪 z 的话呢，因为我们下面需要计算缪 z。我们现在呢，大家现在可以看39页。39页的话呢，最后给出的，我还是带着 h 棒。带着 h 棒的意思呢，就是后面这个里头啊 ，s 跟 z 我不再有 h 棒了，把 h 棒都提出来。就下面我在算这个角动量的时候呢，我就把这个不论是算对应关系还是算这个什么呢，就 h 棒就不出现了，有 h 棒统一都提出来了，好吧？这个的话呢，是我的这个叫做我一直保留在这儿。那么的话呢，这个叫做我的词句算符。那么然后我如何来定义这个实验上如何来测这个什么呢？那我们就说了，就是由这个表达式给出来。
就是你取一个，假如说你知道你那个态总角动量是 J， 那么的话呢，那么这边的话呢，本来应该是 JZ， 那么你现在把 JZ 啊取最大的，取最大的，好吧？这就是实验上的定义。我们任务呢，就是根据这个定义呢来算出这个谬，这就是我们要做的事情，清楚吧？这是我们要做的事情。那么如何来做呢？我现在就把它擦了，我们就来看一看的话呢，如何来做这件事情，好吧？就利用我们刚才所推得的这些公式。那么的话呢，我们现在呢要做的事情呢，把这部分都擦了，好吧？那么现在的话呢，我们要做的事情啊，就是把它带进去。那么现在呢，应该是什么呢？就是 JJLS， 然后的话呢，我把这个表达式带进去，现在是 EH 瓣。然后的话呢，除以2倍的 LC， 然后呢，本来应该是 LZ 加上什么呢？2倍的 SZ， 好吧？然后的话呢是 JJLS， 这个是我想算的东西，好吧？我想算的东西的话呢，现在唯一比较讨厌的话呢，就是这里的本征态呀，因为我把它分出一个 SZ 来的话，那我可以把它就写成是什么呢？写成是2倍的，然后这个地方呢是 LZ， 然后呢我再加上什么呢？就是1除2倍的 MC， 然后 SZ， 我多出一个来。现在就讨厌的是这儿，好吧 ？JJLS， 我就是讨厌的是这个东西呢，我当然可以另成是 JZ 了，对不对？另成是 JZ， 但是讨厌的是后头有一个 SZ， 而这个态呢？又不是 SZ 的本征态，困难就在这儿，好吗？那我们就来看看如何利用我们刚才学的东西呢来算的。第一个好办，第一个就给出我来什么呢？就是1除 H 瓣，然后是2倍的 MC， 然后的话呢是 JJLS， 然后的话呢是 JZ， 然后的话呢现在是 JJLS， 好吧？这个东西就好办。后面一项的话呢，我写成什么呢？就是1乘上 H 瓣，然后的话呢是2倍的 S。然后MC， 然后是 JJLS， 然后的话呢，现在是 SZ， 然后的话呢是 JJLS。前头第一个就直截了当就写出来，现在呢是1除 H 瓣，然后的话呢是2倍的 S， 因为你现在读出来就这个地方是这个位置是 JZ， 所以读出来的话呢就乘上 J 就完了。然后后面的话呢，这两个因为它是本征态嘛。你把这个数拿出来，然后这个本征态又归一，对不对？内积又等于1，所以这个的第一项就是它了，就完事儿了。讨厌的是如何来算第二项，这个东西是我们要考虑的。所以我们下面的话呢，就集中精力来考虑这个。考虑这个的话呢，就利用我们刚才学的这个，就是利用刚才这个公式，好吗？我们在旁边算，主要就是算 SZ 的矩阵源。SZ 的话呢，我们意识到呢 ，SZ 呢，它是一个一阶一阶的张量算符，因为的话呢 ，SZ 分量，我们可以把 SZ 啊定义成什么呢？定义成 T10， 好吧，就是这个定义成 T10。那么完了以后的话呢，那么这样一来的话呢，如果我要想算 JJLS。然后的话呢 ，SZ 的话呢，就等价于说要算一个这个 JJ， 然后 LS， 然后 T10。那我现在呢，就可以的话呢，就可以利用我刚才写这个表达式，写这个表达式的话呢，那当然这个表达式我们说了是有条件的，成立的。那你得先检查一下左面成立不成立。它要求呢 ，J 一撇等于 J， 在我们这里头没问题。我们这里的话呢 ，J 是等于 J 的，所以第一个条件是成立的。第二个条件的话呢，我们要求什么呢？我们要求 M 一撇等于 M 加缪。我们看到的话呢，因为这个 M 一撇呢，就相当于我们说了 M 一撇是我的 JZ， 对不对？那么现在就等于说要求两边 JZ 等于 JZ， 等于 JZ 加缪。现在我们的这个 T 算符呢？是 T10， 缪是等于0的，所以就等价于说要求两边的 JZ 相等，我们这条件也满足，所以这个式子呢是可用的，左面没有问题。那么现在的话呢，我唯一需要运用的就是把这个东西带到用这个用右面来代替的就完了，清楚吧？好，有问题吗？好吧，就
就是我这个地方本来是要算 T1，这个我本来要算 T10嘛。T10的话呢，那么现在的话呢，我不是它的本征态，那我现在呢要用的话呢，就是用它的本征这个，用这个角动量算符来代替的，好吧？这就是我要做的目的。好，那么现在的话呢，我直截了当套这个式子。套这个式子的话呢，我现在就写成什么呢？就写成1除以 j 加1，这个是照抄。然后的话呢，我写成是 j μ 呢，当然现在也是 j0了，因为现在 μ 等于0嘛。在我这种情况下呢 ，μ 是等于0的，好吧？所以现在的话呢，我要算的话呢，仍然是这两边的态，就是 JJLS， 然后的话呢，我要写成是 JZ， 好吧？然后的话呢是 JJLS， 然后的话呢，我把后的这个东西乘上去，这个条件自动满足，因为现在 μ 等于0。m 一撇等于 m 这两边，好吧？就是我现在呢这边的话呢 ，m 一撇就是 j，m 呢也是 j， 所以这个自动满足，这个没问题。那么底下呢还有一个因子，我要写成什么呢？就是1除以根号，现在呢是2j 加1，好吧？这个东西要照抄。那么最后的话呢还有这两个的话呢，哦，还有这个，好吧？那么这个东西的话呢，我要写成什么呢？我要写成呢就是 j， 现在因为等于 j。然后的话呢是等于 j， 然后的话呢跟 s 做内积 ，j 跟 s 做内积，好吧 ？j 跟 s 做内积，因为的话呢，你看这里出现的是 j 跟 t 的内积嘛，清楚吧？好，那么的话呢，我们再接着往下写，这个东西第一项好办了，因为现在的话呢，这边是它的本征态，这就是为什么这个投影算符的用途，就是你把它投影到这个角动量算符上去，而这个态呢，正好是角动量算符的本征态，所以你就直接读出来了。读出来以后的话，就是 j。那么现在的话呢，我们得到什么呢？得到的就是1除以 j， 然后的话呢是 j 加1。现在的话呢，我们就得到是什么呢？得到的是 j。然后的话呢，后面的话呢，大家呢是看到就是归一的了，好吧？那么的话呢，就是最后底下的话呢，再乘一个什么呢？就是根号，然后呢是2j 加1。然后后面的话呢，我唯一需要算的就是这个约化矩阵圆了。这个东西呢是我要算的，就是 j， 然后跟 s 的j 跟 s 的约化矩阵，这个是我要算的，好吧？这个是我要算的。那我们现在就看到的话呢，这个好，那么这个就是213式，就这么来的。就是我们现在要看到的话呢，就是要算这个 j 与 s 的。当然了，我在那里写的是 μ 现在是正比于这个，我们下面要算它，的话呢，我看看，我是直截了当，我还没分出来，我没有分出这个什么来，等一等，我自己算的，算了，这么往下算也没问题，往下算的话呢，那我们就怎么办呢？我们可以这样 ，j 跟 j 约一个，好吗？那么现在的话呢是什么呢？就是 j 加1。然后的话呢是根号，然后2j 加1，我这个一不小心用了一种用别的办法算了，怎么算呢？那我们也可以这样来算，我们把这个东西的话呢，大家还记得就是 j 与 s 做内积，实际上的话呢，就是与我们通常所知道的内积是一码事儿。上次我们不是举一个例子吗？那我们可以写成什么呢？我们可以写成就是 j， 然后的话呢点乘 s， 好吧？这就是我们通常所熟知的。这个定义，那么现在的话呢，这个里头的话呢，就成了就是 j， 然后的话呢，这个我先把它用维格纳埃卡的定理啊，我先把它重新改写一下，我看看我在哪儿啊？这个地方也可以擦了，不要了，我把它重新改写一下。改写一下的话呢，那我们改写成什么呢？我们改写成我们把它重新写一下。那我们知道的话呢，这个 j， 然后的话呢，这个 JJLS， 如果的话呢，要是和 j， 然后点乘 s 这个内积，如果的话呢，要考虑它的矩阵圆的话，那我们大家知道的话呢，你可以把它就按照维格纳埃卡的定理，我们现在呢就写作什么呢？写作呢，你先看它这面的话呢，分口，我们知道呢。内积是0，至为0的，所以现在这个地方的话呢，应该是0，0。然后的话呢，后面这个东西的话呢，我们写作 JJ，
然后分口，然后是 JJ， 好吧？然后底下的话呢，根据维格纳凯的定理的话呢，是根号 2J 加1，然后的话呢，后面的话呢，应该是什么呢？应该是 J， 然后的话呢是 J， 然后是 S 的约化矩阵，对不对？约化矩阵。这是维格纳凯的定理，但是这个东西呢，大家都知道，因为现在是00嘛，就跟我刚才说的是耦合在一起。第一个粒子角动量为0，跟一个角动量为 J 的耦合出来仍然是 J， 所以上头这个东西实际上是等于1的，好吗？所以这样一来的话呢，我们就得到什么呢？得到的是就是1除以根号2J 加1，现在的话呢是什么呢？是 J， 然后的话呢是 J， 然后的话呢是 S， 然后的话呢是由它来定的。那么从这个表达式啊，我们推出什么呢？我们推出来的话呢，就是 J， 然后的话呢是 J， 然后 S 的内积这个约化矩阵呢，现在就等于什么呢？等于1除以根号 2J 加1，然后的话呢是这个矩阵元，是这个 JJLS， 然后的话呢是 J 与 S 的内积，然后的话呢是 JJLS， 好吧，就是我们有这样的关系。这样一来啊，我现在就可以把这个矩阵元用底下这个表达式代替了，好吗？我多写一步，多写一步的话呢，现在主要是因为我这个东西我不会算，所以我就反着利用维格纳凯的定理把它写出来。写出来以后的话呢，那么现在就等于什么呢？就是 2J， 然后加1，然后后面的话呢，现在写成是 JJ， 然后 LS， 然后这个地方呢是 J， 然后的话呢是和 S 的内积，然后的话呢是 JJLS。我现在约化矩阵呢，就是约化矩阵元改成通常所熟知的矩阵元了，好吧？通常所熟知的矩阵元呢，然后我们再利用这个关系。我们现在呢，就是把我们就是与我们通常的所熟知的这个内积，我们写进去。因为我们知道这两个在J 等于1的情况下是相等的，我们上次论证了，我记得是吧？好，那么现在的话呢，我把它带进去，我看看啊，底下这块黑板行了，这块刚才是做草稿纸，我们现在用它吧。好，那么现在的话呢，我们就直截了当呢，就把它带进去。把它带进去以后的话呢，我们得到呢，往下来，那么的话呢 ，2J 加1跟 2J 加1现在消了，现在呢仅仅剩下一个 J 加1，J 也消了。对，我刚纳闷怎么还少一个 J 似的。行，那么现在呢完了以后，底下的话呢，现在我们就写成是什么呢？就是 JJLS。然后这个 J 点乘 S 呢，大家记得是可以写成就是 L 加 S， 然后点乘 S 的，好吧？首先，当然第一步呢，你把它写成什么呢？第一步你把它写成 J 点乘 S， 就是根据刚才这个式子，把它带进来。然后你把 J 呢写成 L 加 S， 好吗？然后的话呢，这边的话呢，再是什么呢？再是 JJLS， 好吧？那么完了以后的话呢，再往下写就写成什么呢？就是1除以 J 加1，然后的话呢，我写成是 JJLS， 然后这个里头的话呢，我写成什么呢？就是 L 点乘 S 再加 S 方，然后的话呢是 J， 然后是 J， 然后 LS， 好吗？我们就写成这个样子。写成这个样子以后的话呢，那么再往下的话呢，我们就利用什么呢？这注意啊，这个态呢是 S 平方的本正态，所以作用上去以后呢，得出来的话呢，我们多写一步。现在的话呢，就是1除以 J 加1，然后的话呢，现在里头两项，一项呢是 JJLS， 然后是 L 点乘 S， 然后的话呢是 JJLS， 然后呢我再加上什么呢？就是 JJLS， 然后的话呢是 S 平方。然后是 JJLS， 好吧？多写一步，多写一步的话呢，我们把这个当这样的一项，我们写成什么呢？就是1除以 J 加1，然后里头呢这个东西我写成什么呢？就是 JJLS。注意啊，我这个地方呢，我现在写成1/2，然后的话呢是什么呢？是 L 加 S 的平方减掉 L 的平方再减 S 的平方。好吧，
然后的话呢是 JJLS， 后面这一项的话呢，我就直截了当写成是 SS 加1就完了。就是我把里头这个 L 点乘 S 呢，现在改写成 L 加 S 平方再减 L 平方减 S 平方除2，因为 L 跟 S 呢是对义的，它们属于不同的自由度，对不对？好，那么完了以后的话呢，有了这个东西以后，现在就主要是不好写了。那么现在呢，我们就看到，我就告诉大家呢，现在好办了。现在为什么呢？因为这个东西呢，按照定义呢，就是 J 平方，对不对？是 J 平方。所以的话呢，而后的这个态呢，正好是 J 平方、L 平方跟 S 平方的共同本正态。所以现在你就直接把数读出来就完了，好吗？那我现在呢，就在这个地方呢，我直接把结果写在这儿了啊。那么现在的话呢，把这个东西套上去，现在就是 J 加1，然后后我不知道，我干脆还是用白色粉笔写吧，怕后同学看不见。那么现在的话呢，我们是从这儿开始的，从这儿开始，然后往上推。那么我们就说了，现在的话呢，这个东西你现在就可以写成什么呢？写成是 J 加1/1，然后里头的话呢，我直截了当写了，因为现在是 J 平方嘛，所以你现在读出来呢就是1/2，然后里头的话呢，现在就写成是 J 乘 J 加1，然后呢减掉 L 乘 L 加1，然后的话呢再减掉 S 乘 S 加1，这是第一项，好吧？然后的话呢，再加上后面的就是1除以 J 加1，然后的话呢是 S， 然后 S 加1，就是我现在这个 SC 的矩阵元，最后算出来是这么个结果，好吧？那我们就回忆一下我们在这里用了什么。就是第一步的话，把 SC 写成 T10， 写成 T10以后的话呢，那么完了以后的话呢，我就利用我刚才写的投影定理加因式分解定理。好吗？因式分解定理的话呢，但是这里头的话呢，出现一个比较讨厌的，就是这个约化矩阵不好写。约化矩阵不好写呢，没关系。那我们现在就在这刚才画黑板上的话呢，我们就说了，这个让我给擦了吧。我们把那个约化矩阵呢，用维克纳阿卡德定理，我们反着用，就是把它的话呢，我们就跟它联系起来，然后我们把这个东西呢，化成我们通常所熟知的这个矩阵元，好吧？话说这个通常所熟知的矩阵元以后呢，那么然后我们又注意到呢。就是这个内积实际上呢，在 J 等于1的情况下，是与我们通常所熟知的内积是一码事，所以我们就直截了当呢，把这个内积记号呢就写成我们通常所熟知的 J 点乘 S， 对不对？那么把 J 点乘 S 呢带进去，那么 J 的话呢，我们可以写成 L 加 S， 轨道角动量加自旋角动量，然后你把它乘开了，乘开了以后呢，后面乘出来一个 S 平方。那我们知道呢，现在我们这个态呢，正好是 S 平方的本正态，共同本正态，对吧？所以现在呢，后面这个东西就直截了当就读出来了。前的这个东西呢，再稍微做一点改造。我本来是 L 点乘 S， 但是我利用一个恒等式，我把它就写成什么呢？就是 L 加 S 的平方，然后减 L 的平方，然后的话呢，我再减 S 的平方。那我再注意到，我刚才这个态的话呢，是 J 平方 JZ。L 平方跟 S 平方的共同本正态，所以我最后呢就直截了当在底下这个啊，就是等于就是从这儿到这儿，从这儿到这儿，我就直接读出来了，好吧？你像 J 平方，我就写成 J 乘 J 加1；L 平方就写成 L 乘 L 加1；最后 S 平方写成 S 乘 S 加1，这样 SZ 呢就求出来了。求出来以后呢，我就带到这里去，带到这里。带到这里的话呢，我们把所有的东西的话呢都写在一起，那我们现在就得到就是1除 H bar。然后的话呢是2倍的 MC， 然后里头的话呢，按照我刚才写的，现在应该有一个 J 加1，好吧？当然大家底下还要自己再把它这个什么，这有一个 J， 然后这加1，那么完了以后呢，后面的话呢，我们就看到的话呢是什么呢？是这个1/2，然后 J 乘 J 加1，然后的话呢减掉，然后的话呢，这个是 L 加1。再减掉 S 加1，然后当然就最后剩下的就是和这个再往下的话呢，就是加上什么呢 S， 然后的话呢是 S 加1，好吧？最后的话呢就剩下就是和平同类项的问题了。和平同类项呢最后的结果呢，我们就看到呢是216式，好吧？清楚了吗？就是这个整个这个推导的话呢，在这个里头的话呢，我们就看到呀，我们这个之所以费那么大劲，之所以的话呢，就是在这里出现一个 SZ， 而这个 SZ 呢，你现在这个态呀，不是 SZ 的本正态，
所以结果就导致什么呢？你无法直接读出这个读数来，无法直接读出读数的话呢，那么想的一个办法的话呢，就是由于我们意识到呢 ，S1Z 呢是一阶的这个不可约张量算符组的其中一个元素，等于那个 T10 谬等于0那个。那么然后的话呢，就利用我们刚才的投影定理还有分解定理，对不对？然后的话呢，我们把这个本来这个不是本正态的，我们用 JZ 来替换的，这是关键。因为现在的话呢，这个态呢是 JZ 的本正态，就直截了当就把这个数读出来了，清楚吗？哎，那么的话呢，我们就看到了这个里头的话呢，这个维格纳卡的定理的话呢，这是它的第3个用途，就是的话呢，它除了做选择定则之外，它还可以在一些计算里头起很大的作用，好吧？好，剩下的话呢，一个是今天把作业交了，第二个的话呢，我们今天就顺便把作业留了，好吗？就是练习2。好，今天就到这里吧，好嘞。